各位观众朋友，您好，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古》节目。现在在全世界各地呢，几乎都有人在提倡自然健康素食。他们强调新鲜、自然、没有烹煮过的素食对人体健康比较有帮助。那么，这种以生鲜素食取代肉食跟熟食的饮食观，是不是正确呢？让我们来请教圣严法师。对饮食的观念呢，我们这个世界的人类常常有新的观念出现了。有一段时间呢，专门叫人家吃什么维他命；有一段时间呢，是专门叫人家吃什么这个蛋白质；有一段时间呢，专门讲究什么热量、热能的卡路里；有一段时间呢，专门叫人家吃菠菜。像类似的这种这个风气都是随着社会环境生活的品质而在变的。这都是少数的人看到整个的社会大众的身体健康的情况有一种转变他们就提出这样子的饮食观念在最近应该是说10多年来，素食或者是天然的食物，也叫做自然的食物，还有自然的农耕栽培出来的食品，这非常的风行。这跟佛教的慈悲并没有一定的相连带关系。佛教不吃动物的肉，主张素食，是基本的立场在于慈悲。因为众生都有贪生怕死的本能，要求任何个众生多怕死，多希望多活下去，而人类呢，就把动物当成食物来用这个是在过去原始的时代呢，人类只有吃动物，只有渔猎的时代只有打猎来吃，而不知道有农耕，然后发展成为农耕对农业非常发达的时候呢，那我们就可以吃植物了。所以中国人像这个很早期的中国的农业是非常的发达。中国的农业跟牧业不大一样，现在的西方说农牧这个游牧民族的动物，加上现在农业的方式来放养一些羊猪牛乃至于在海洋里边也在培养鱼类，这个也变成了农业。这个跟我们佛教来讲，慈悲的观念是相违背的。所以佛教呢，希望能够吃素，能够少吃动物，这个是立场是在慈悲，不是在健康。可是现在呢，一般的人讲健康的食物，正好跟我们的佛教呢又把它可以接上线的了。佛教不吃动物，那么现在的自然食物呢，也就是不吃动物的肉了，这也很好。那养成人类能够有一种不是慈悲心，而是呢说草食的动物比较纯良，那吃肉食的动物比较凶猛。我们人类也是一样，人类如果能够减少吃动物的肉，人的性格
可能比较温良一点，比较能够多一些慈悲心，或者是呢一种慈悲的行为自然而然产生。所以我们现在很赞成呢这个天然食物，我也这个常常鼓励人家看一看，买一些主张鼓吹天然食物的那一些文章或者是书刊来看，那很好。那么对于这个营养来讲，天然食物是不是比加工以后的食物更好一些？在我们作为一个出家人，或者是作为一个修行的人来讲的话，我们是非常主张越自然越好。加工越多呢，这个食物可能呢越精细，但是呢营养就越差了。因此我主张是吃得粗吸收的好，吃得少吸收的多，粗茶淡饭。但是呢并不是我们专门吃那些垃圾。可是我们现在很多的所谓素食呢就是很快的快餐呢，那一些东西在西方美国把它们称为垃圾食物，那里这是没有做什么营养的，这是把你填饱肚子而已，而对于身体的健康并不是很好，而甚至于根本就不好。现在在美国许多的人都在主张吃天然食物，这是我想我们人类的进步，这个是一个好现象。人类的文明能够真正的提升一个人类的品质，应该说从天然食物或者是从自然食物开始倒是蛮好的。那如果说是没有办法绝对坚持素食，那我们多吃一点呢自然食物也很好。但是自然食物里边也有一些讲究，有一些人呢生冷不能吃，但新鲜非常好，新鲜很重要。但是呢是不是全部吃生的冷的，那还是要考虑一下。这是呢我对于这个所谓天然食物或者是呢自然食物的看法。阿弥陀佛。